一寡民众摕药啊，拢想要摕原厂生产的。健保署对于今年10月开始处方签未阁出现药品的名称，只会写成分。头一个阶段会先对全台湾8000外间齿科诊所开始实施。不少民众因为喙齿痛到齿科看医生，如果挽喙齿了后齿环整痛，医生阁会开处方，予民众到药局领药。不过未来医生的处方顶面未阁出现药品的名称，敢若会有成分的名。效果一样，我是不会差啦，没差啦。我觉得是应该是可以接受的啦。为着破除民众原厂药仔的迷思，卫福部健保署会对今年10月份开始试办处方针的新制，也就是若准医生无标示药品，袂当代替。伫社区药局欠药的时，药师会当家己换做其他共成分的药品。第一阶段会对基层的齿科诊所上路，按算全台湾有6900多间诊所受影响。诊所大部分大概都是一些消炎止痛的，只要效果一样是可以有替代的一个药。在处方签的格式上，是不是可以做一些调整，来让我们医师在处方上能够更有弹性？那从而也可以提高民众那个医嘱的遵从性。健保署强调，齿科诊所的病人病情较单纯，用药嘛较简单，大多数是消炎止痛药仔为主。也若后一阶段的病院甲西医诊所，当时比较办理，目前无时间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